Erica， 这次为了第2张专辑《天鹅说》，特别去了冲绳，6天拍了平面照片，也有拍1支 MV。很好很好，刚手有遮到脸都，手遮到眼睛一点点都。眼睛好可爱哦，那么小。我们当天落地就开始开拍，然后拍了3天，整整的3天的照，我真的第一次拍那么长的 photo shoot， 然后也是一个很特别的经验，因为我们就是跟阿山哥一起，就是走冲绳的市区，纳帕市区，然后可能走到任何地方，觉得这个背景很美，然后就停下来拍。然后我觉得这个方式就是感觉在 explore， 在探险，然后边探险边拍照。真的很好，对，这样还很好，很好，很好。有我的心，轻轻的一个吻，已经打入是否？心。哦，大家都有点舍不得走，对不对？对，这里好美啊，超美！有好几张甩，有几张你甩的很可爱哦。你看这个甩的很漂亮。然后在冲绳边拍的时候，就是那种很 free 的，没有什么太大的就是计划或 schedule。然后我们碰到不只是美丽的场景就停下来拍，但是碰到很特别的人物，我们也跟他们顺便跟他们一起拍。for example 有去了那个有去到一个很有味道、很有特色的很 old school 的酒吧吧，然后有那个老板娘。OK， 阿里嘎多。他明天要去台湾哦，玩哦。对。哦，酷哎。我们回去那天要到。Erica，真的。嗨，ありがとう。好哎。頑張ってね。对。ありがとう。ありがとう。ありがとう。Thank you。はい。頑張ってね。